接着来制作呆毛，在眉毛上方间隔3圈，用眼睛对应颜色的线粘贴这样的形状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剪约10厘米，对应线材，参考成品，弯出形状。接着用胶水粘好。这样呆毛就讲完了。接着来制作斑纹，分为大斑纹和小斑纹。先来钩织小斑纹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往返钩织。用到的线针法有 EW 长针1针放3针，FV 长针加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然后来钩织第1行，立3个锁针起立。接着在起针的洞里钩11个长针，钩好后收好线圈。这样第1行就完成了。接着来钩织第2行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翻面。接着在相连1针钩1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长针。这样一个长针加针就完成了。下面对照表格把这一行钩完。最后一个长针加针，挑上一行的起立针钩织。这样第2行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3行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翻面。接着来钩织小括号里的一组，先钩一个短针，接着钩一个中长针，一个长针，然后钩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长针。先来钩织第1个，钩针绕线2圈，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3次。这样一个长针就钩好了，同一位置再钩2个。
完成后，一个长长针一针放3针就完成了，依次再钩一个长针，一个中长针，下面继续对照表格把这一行钩完。这样第3行就完成了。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断线，将最后一行的正面当作织物的正面，将起针的线头在反面藏好。这样小斑纹就讲完了。接着来钩织大斑纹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钩织方法和小斑纹基本相同，只是这里绕圈钩织，且针数较多。下面大家对照表格将大斑纹钩好，钩好后也预留约60厘米的线头断线。这样大斑纹也讲完了。大小斑纹都钩好后，接着将它缝到主体。小斑纹缝到左侧耳朵前面，较直的这一侧与耳朵相对，边缘第2行大致与耳朵边缘对齐。下面演示一下缝合方法，先沿着针目缝合，缝合时线不用拉得太紧。然后沿着较直的这条边缝合。缝好后也在主体里打结藏线，这样小斑纹就缝好了。下面来缝合大斑纹，在主体右侧缝合，上方大致与开口对齐。缝合时沿着最后一圈的针目缝合，注意缝的时候正面朝外。缝合方法和腮红相同。下面大家自行将其缝完，这样大斑纹就讲完了。到这里斑纹就讲完了。接着来制作糖果边，有相同的2个，都是由织片、绒球和网纱组成。先钩织织片，采用锁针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来看一下线材，是这样的端刃线。开始位置色段不同，钩出的效果也不同。大家可以根据喜好绕到喜欢的色段再开始钩。
先锁针起24针，开始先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，然后与第一个锁针引拔。注意，锁针不要拧起来，拉紧，这样锁针环形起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一圈，先钩织中括号里的针法，中括号表示在同一位置钩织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这3个锁针算作一针长针，接着在引拔的同一位置钩一个长针，这个长针和起立针算作是一个特殊的长针加针。中括号里的针法也完成了，接着钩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长针。钩好后，继续挑剩余的锁针，钩长针加针，把这一圈钩完。钩好后，挑起立针第3个锁针，上方的2根线，引拔拉紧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圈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算作一针长针，后面3个锁针起立都算作一针长针，往后就不重复提醒了。接着再相邻一针，钩一个长针加针，钩好后钩织括号里对应组数。钩好后也挑起立针，引拔拉紧。这样第2圈就完成了。织片卷曲是正常现象。下面大家对照表格，把织片剩余的圈数钩完。钩好后预留线头、断线、长线，这样一个织片就讲完了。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一个织片，这样织片就讲完了。下面来制作网纱，先缝合网纱，然后放入绒球，最后再将织片缝到包包两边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取出网纱，将网纱对折，然后沿中间剪开。
接着取出织片，将网纱沿着织片最后一圈包裹，注意有亮片的这一面朝外。网纱首尾放在引拔针的位置，将多余的部分从起针的大洞穿入，然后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在起针位置缝几针固定，缝的时候同时固定走进来的网纱，大致缝几针即可。然后抽紧，整理出波浪边，接着剪约50厘米缝纫线，穿入缝针，将网纱里面固定好。首尾可以先固定几针，在第3圈固定。固定几针后，在大致每个波浪位置放置一个绒球，成品一共7个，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
凹出造型，放入绒球。缝好后抽紧线头，将2个线头打死结。将线头在织片里藏好。将预留的线头穿到正面。最后将它缝到主体两边。缝合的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即可。注意将网纱连接位置放置上方。大家可以多缝几针固定。缝好后藏好线头。最后可以根据喜好，将里面的网纱修剪短一点。
这样一侧糖果边就完成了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，把另一侧糖果边也制作好并缝好即可。注意，另一侧糖果边在大斑纹上缝合，这样糖果边就讲完了。接着来钩织泡芙花，有相同的4个，都是由主体和花心组成。先钩织主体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接着来钩织第一圈，在起针的大洞里钩10个短针，钩的时候不要钩得太紧。钩好后拉紧线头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拉紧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圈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接着钩一个长针3针找形针的2针并1针，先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接着在相邻一针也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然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这样一个长针3针找形针的2针并1针就完成了。接着再钩3个锁针，然后在相邻一针钩一个引拔针，来看一下，把刚刚钩好的部分看作是一个花瓣，接着来钩织第2个花瓣，先钩3个锁针，然后钩一个长针3针找形针的2针并1针。现在这2针分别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绕线一次穿过，接着再钩3个锁针，相邻一针再钩一个引拔针，这样又一个花瓣就完成了。按照这样的方法，把剩余的花瓣也钩好。最后的引拔针在上一圈引拔的同一位置钩织，然后预留约20厘米线头断线，整理一下。
这样一个主体就勾好了。接着来钩织花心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钩一个锁针，接着立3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第一个锁针上钩一个长针5针的造型针，先钩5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然后绕线一次穿过，这样一个长针5针的造型针就钩好了。接着再钩3个锁针，然后在同一位置钩一个引拔针，最后预留约20厘米线头断线。这样一个花心就钩好了。主体和花心都钩好后，接着将它组装好，将花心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将它缝到主体第1圈，缝好后藏好线头。将起针的线头也穿到主体里藏好，这样一个泡芙花就完成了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3个泡芙花，都钩好后，接着将它缝到糖果两边，一边各2个，在糖果边与主体缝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来缝合一侧，在下方一点或者上方一点缝合。这里我先缝合下方，注意主体有引拔针的位置朝后。沿着主体第1圈缝合。可以与主体也稍微固定2针。缝好后打结藏线。这样一个泡芙花就缝好了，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在上方一点将另一个也缝好，缝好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将另一侧的2个泡芙花也缝好，这样泡芙花就讲完了。接着来钩织小鱼，大家先对照表格，钩好前3圈，钩好后来钩织第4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第3圈钩好后，下一圈需要换色，预留一点线头断线。
然后重新取出对应颜色的线，继续钩织。钩的时候收好线头，把这一圈钩完。钩好后，引拔拉紧。这样第4圈就完成了。下面大家对照表格，一直钩完第8圈。前8圈钩好后，接着来钩织第9行，处理一下线头，将织物从线圈中穿过，拉紧，将引拔针的这一面放到后面，将织片捏扁，然后在中间入针，同时穿入前后针目。将线钩出，钩3个锁针，然后在同一位置钩5个长针，再钩3个锁针，同一位置钩1个引拔针，拉紧，预留约30厘米线头断线。接着来绣制鱼眼睛，剪约20厘米大斑纹同色线，抽取其中2股，穿入缝针，先在小鱼里藏好线头，接着在第2圈出针，注意引拔针位置朝后，绣几粒绣作为眼睛，在缝针上绕线2圈，将针插入，稍微拉紧，绣好后，也在小鱼里藏好线头，这样眼睛就绣好了。接着将小鱼缝到右耳朵前面下方一点，倾斜缝合，眼睛位置朝上。下面请看演示，将线头先往小鱼中间带一点，然后在对应位置缝合。
稍微缝几针固定即可。缝好后，在主体里藏好线头，这样小鱼就讲完了。最后，学习包带，先在包包开口两边缝上低字扣，然后钩约1米的下边，穿上珠子，最后缝到低字扣。下边钩织时注意，首尾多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用于缝合。下边用双股线钩织，具体下边的长度也可以根据需要进行调整。先来缝低字扣，剪约30厘米外耳同色线，先在主体里固定好线头。然后取出一个低字扣，较直的这一侧与主体缝合。缝好后打结长线，这样一侧低字扣就缝好了。按照同样的方法将另一侧低字扣也缝好。下面演示下边的钩织方法。锁针起针，钩2针锁针，然后钩针穿入第1针锁针的上方半针，绕线，将线钩出，再绕线，从2个线圈中钩出，钩针保持不动，顺时针转动下方的织片，然后钩针挑起这样的2根线，绕线，钩出，再绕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继续顺时针转动织片，钩针挑起这样的2根线，绕线，钩短针，继续往下，顺时针转动织片，挑刚才相同的2根线钩短针，
后面一直重复这样的方法，顺时针转动织片，然后调左上方竖着的2根线钩短针。钩织到需要的长度后，钩一针锁针固定，留线断线，如果需要缝合，则留长线头。这就是虾辫的钩织方法。虾辫钩好后，下面组装包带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，将虾辫一端的线头穿入缝针，先穿入一颗圆珠，一颗小花朵，一颗圆珠，一颗小花朵和一个圆珠，最后在第一字扣缝起针固定，然后从珠子中穿回，在虾辫上缝起针固定，大家可以多缝几针，然后打结长线，这样包带一端就固定好了。另一侧按照同样的方法穿入珠子固定即可。大家将其完成，这样包带就讲完了。到这里，整个包包就全部讲完了。如果大家在钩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。苏苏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